着饮到早无路啦，无法度啦。今年要来饮第几道啊？四杯。高雄田寮区灾民一边清一边大骂抱怨，二人吸不清，大雨一来就淹水，家具泡在黄澄澄的脏水里已经是常态。啊，到这聊到这聊出来的呢？嘿，你什么时阵走出来？我六点外出来的。水啊，无你无出来，要怎只淹没死哦？虽然雨是停了，但是积水都还没有退。最深的时候呢，是到了成人的腰部。来到隔壁民宅，但家里淹成这副模样，水退了还要善后。高雄又没有停班停课，田寮居民苦上加苦。出不去啊？哎呀，有啊，多久没有啊？阿莲石安桥消防弟兄更出动小艇挺进淹水最深处，因为有人通报一部车就卡在里面。都准备上，大家看水这多，现在卡落了，顶不？你看一只车拢灭顶的。所幸最后消防人员回程确认无人受困，镜头转到仁武区仁光路，清晨六点多侧沟开始淹了，居民出动一家大小开始装水闸门，不到几分钟已经水淹小腿肚，车子经过成了波浪。在上班我给。你要较慢去的啊！是，又不是有来改善迄排水的问题，敢有感觉？我无看到。市长到啊，市长。无差好，市长你要安尼啦，安尼啦，有用。每逢大雨救淹，状况依旧没改善，居民无奈进出还得爬铁梯，越过150公分高的水闸门，进出相当麻烦，只求淹水噩梦别再来。三立新闻胡时英的冰箱高雄报道。